就是因为我不是真的，所以你才可以永远地拥有我。我觉得我做过的每一个角色，我都会在里面找属于自己一些部分出来。我会在我想自己会不会有些时候会有那些的面向呢？一吻定情的时候，其实我觉得自己离那个校花是很远的，即我不觉得自己是那种很少女啊、很公主型的那种女仔来的。咁但系我就会谂自己有啲咩嘅状态之下，可能同啲好 close 嘅人面前，我先至会呈现呢啲面貌咧。咁所以我觉得每一个角色都会有自己嘅影子喺入边嘅。我想成为神奇女侠，因为神奇女侠上映嘅时候，好多朋友都有話我同神奇女俠好似樣子。